偷偷复合，算了宝贝，我不想复合，因为我所有的事情都可以自己做，不需要别人帮我，那我为什么不自己一个人呢？没有没有，他没走，他只是出去玩了，可能去见大哥了吧，和大哥一起吃饭去。你说他会不会被潜规则？哦，开玩笑的，他没有大哥，他没有大哥。文哥，那个价格太低了，你可能不知道老张头有多会赚钱，也不能说他掉进钱眼里吧，就是每一个博主和达人，他们不可能仅仅只是发作品，就是当他们开始发作品的时候，他们可能都会恰饭啊，或者是直播啊，就是要赚钱嘛，也很正常。只是他会把这个表现出来，但是大部分的人呢会更佛系一点，不表现出来，但是不代表他们不想。摸着我自己的心脏，然后告诉大家，自己一个人真的比两个人更快乐。而且就是就比如哈，现在如果我跟他一起出去吃东西，我会说你要不要请客，彰显一下你的那个男子气概。他说 OK， 然后他就会请客。我说我最近想买这个东西，我说你要不要买一下。他说你自己买呗。我说你彰显一下你的男子气概，他就买。就是这种自己一个人多快乐呀，还可以花别的男人的钱，多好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说过一句话，就是虐妻一时爽，追妻火葬场，除非他死了，是不可能好好的。我肯定很抢手，我从来都没有抢手过。就我的每一任，我的每一个前任都是我追回来的，但是都是我提的分手。哎，你们怎么对他的敌意这么大呀？以前我觉得他的粉丝不是很喜欢我，但是我没想到有喜欢我的一些宝贝对他也有敌意。其实他人很好，他人真的很好，就是一个帅哥，长了一个嘴，长了一个贱嘴。没有没有，他没有对不起我，是我提的分手。张叔的情商都给我，那我的智商还都被他拿走了呢。你看这个床上他睡得好乱，我都不想在这屋直播，他这屋臭死了。我进来直播之前我还喷了香水，好臭。我经常会容貌焦虑，我有这毛病。妹妹以前不是叫他哥吗，叫习惯了，后来我不知道该叫他啥，叫张叔吗？有点生分我觉得。然后我要时时刻刻的提醒自己，就是要清醒，所以我会经常把前夫或者是前任两个字挂在嘴边，因为有时候容易心软。我希望遇到心软的神可以对我心软一点，但是我不能心软。就直播间的女孩子宝贝们，我跟你讲，一定要记住一句话，对男人心软就是对自己心狠，这句话你要时时刻刻的记在心里，你要时刻保持清醒。我不是活得精致哈，我是就是我觉得你现在就是对自己的身体照顾的多一些，等慢慢年龄大的时候就少往医院送点钱，就我是这么想的，就是以后多存点钱呢，老了以后可以多去旅游，游山玩水，多吃点好吃的或者买自己喜欢的衣服，就不至于到老了老是往医院送钱，就年轻的时候多照顾照顾自己肯定是好的。我找女生接女生没有，然后找男教练拿进来有，女生都等着男朋友来接啊。啊，有道理，没有人来接我，都是我去接别人。哎，我真的很直男。哎，我怎么不是个，我应该做一的，我觉得我大部分的时候就是生活中我很会照顾人，我生活中真的太会照顾人了，面面俱到。我就是你们口中说的那种舔狗，倒舔。是的，薇薇安姐其实灵很幸福，但要遇到一个更会照顾人的人才可以。他也会照顾人，只是不太好讲，他挺会照顾人的，但是我不知道，哎呀，我觉得我不可以帮他找借口，就是有时候我难过的时候，其实他发现不了。而且我觉得通过我以前的那些事情吧，我觉得哎呀，我不是很想耽误他，然后我觉得他也没有办法保护我，我觉得我也是个累赘，所以我当时毅然决然的选择分手。分手以后我觉得我自己现在非常的强大，我可以保护我自己，所有的事情我都可以自己做。哎，我每次分手都是这样的，对方都会挽留我，然后都会哭得死去活来的，
然后每次我就说，早干嘛去了？我那时候进入了一个误区，然后就是一直在钻那个牛角尖，都有点焦虑了哈。然后我前两天一个心理医生的姐姐，就咱们家有一个粉丝是心理医生，她开导了一下我。她说我的初期焦虑症是反映在胃部，还有一个症状就是吃了吐，吐了吃，就吃吐吃吐那种，就反映在这个层面上。然后问我有没有呼吸困难，我说原来有呼吸困难，但是现在已经没有那种呼吸困难的感觉了。我一直以为呼吸困难是因为幽闭恐惧症，他说不是幽闭恐惧症，他说就是焦虑症的反应。我说哦，他说你这个是需要自己调节的，你只要能发现，就比如你发现是什么事情、什么东西、什么人使你焦虑的，你就远离让你焦虑的东西、事情还有人，那你就会慢慢的好起来。董嘎嘎那时候还给我发语音，他说因为董嘎嘎他去看过好多次。心理医生，然后他告诉我，每一个时间段的心理医生，如果这个医生给你看病的时间是多久，然后要给你开什么药，然后开这个药对你的影响是什么，然后他说，然后这个时间段到这个时间段的医生会给你进行一个心理的什么，其实心理医生的作用就是帮你发现，他们作用是帮你发现那个，那叫什么，就帮你发现你为什么焦虑，为什么忧郁，他作用是这个。然后发现了以后，医生会对症下药，然后帮你去做思想疏通。但其实我自己知道我为什么会这样。然后董大家说你可以不用去，你自己就可以给自己做思想疏通。就他们是怎么跟我讲的？他们讲你要首先确定你自己是不是焦虑症，你有没有反应，是反映到你呼吸困难，反映到你的胃不舒服，或者是反映到你的就是各种症状。然后你要知道你为什么焦虑。你知道了以后，你试着去远离让你焦虑的东西，然后你是不是还会焦虑？就是晚上睡不着觉，那个都是很正常的，就是晚上睡不着觉都属于正常的。然后医生问的是其他的那些反应症状。你不知道原因，如果你不知道原因的话，你就是要去找医生，医生会帮你找原因，但是一次两次可能找不出来，要去好多次吧，尽量不要吃药。因为最终还是要靠你自己，最终要靠你自己，只有自己才能救自己。我正在留长发，我不准备再剪短了。如果再剪短的话不好看，我去找一下充电器。不是一天，不是每人轮着播，我也想让他上播，然后他可以带我出去 PK。我也不认识什么人，都没有人连我，就我觉得我的人缘好差呀。你看我跟他分开以后，他每天都有不同的朋友跟他连麦，但是我都没有人跟我连麦，是之前没有主动交朋友啊，确实。我不太，就是因为我在恋爱中，我会比较的自觉和本分，我会跟同性保持距离。然后，其实我这样非常不好，人一定要有交友圈。山水过千山，就一人雨飞都过我，醒来了就真的梦一场。红尘中无论世事如何去量，潇潇血惹刀锋凉。山高水远，我情伤，痴心未决，相知日无常。酒一壶，相思悲欢几少年郎。愿依旧何来朝望？犹如嚣张荡荡，离别风和浪，天涯一去共悠扬。
我的花也如沙，烛影后相思悲欢几少年呐，明月依旧何来张望，不如潇潇洒洒离别风和浪，天涯一曲共悠扬。静静听会儿歌多好，真的好好听啊。这一句好好听。妈妈，雨飞都过往，醒来了就当他梦一场，红尘中何时日如何去量，穿我心里了。对对对，有那个感觉。八哥你喜欢谁呀、啊、他们俩我都喜欢，但是我最喜欢战战，因为我的性子比较柔比较慢，我很喜欢就是有破碎感的感觉。你送我个签名照，你骗我你是猪，你真的有。八哥，你真有，骗我是猪。你家房间有三张，不行啊，不行！咱们现在这个时候，咱们女孩子要时刻保持清醒，时刻保持清醒。你别当我傻，你是不是要骗我进你的屋子？然后你告诉我那里有三张签名照，然后去了以后根本就没有。我现在可聪明哦，听我说谢谢你，因为有你温暖了四季。八哥你顺丰给我一个行不行，我请你吃饭。八哥好，八哥妙，八哥呱呱叫，八哥好，八哥妙，八哥呱呱叫。真的哈，说好了，机长为盟，骗是猪。给我个兔签，写一个星星宝贝加油吧。没有，他没回啊。他回了吧，没有人给他拍广告，他找的那些摄影师也挺贵，然后拍的也不行，算了，我帮他吧。我觉得我还是要帮一下他。一博的也能弄到吗？八哥你好厉害啊。我要我要。你不会是骗人了吧？我要，就男生很喜欢他们这种长相，我不行，我不招男生喜欢，真的真的。所以为什么那时候其实，你像张叔那么多粉丝都不喜欢我，我长得就不招男生喜欢。我想象是迷茫，我向下听见你说，世界皆是空荡荡。你说一二三，打碎了小王小王。有风吹破了的归途，你有没有看到我在唱？你说一二三，转身。你听被抹掉的慌张，我想抬头暖阳春草，你给我简单拥抱，我想踩碎了迷茫，走过时光，睁开眼你就会听到。
我想左肩有你，右肩微笑。唱不上去了。这个女生的调有点高。我想一个眼神就到了。好听吗？一二三转身，没听被抹掉的慌张。我想抬头暖阳春草，你给我简单拥抱。我想曾经了迷惘，走过时光，睁开眼你就会听到。我想左肩有你，上不去。他们说我出家了，我没有。我的长相可能就是属于那种让别人没有什么欲望的脸吧，我并没有出家。有人说我像菩萨，有人说我国泰民安脸，还有人说我像弥勒佛。你吃饭的那个附近地面脏不脏？他们说话声音太大了，我还是没听见。你社恐吗？你社恐。行，那你的惩罚就是，端着你的面，然后蹲在马路边吃。那你输了你就唱那个我的小宝贝吧。滚呢你，我给你唱。给直播间的家人唱。啊、嗯、那可以。我给我们直播间的。也不想听好吗？我的小可爱 ，no 黄干给你带哦，你要摸摸踹啊，好像有人在，嘿嘿嘿，我的小可爱给你带哦，摸你要摸摸踹啊，好像有人在。啊，我知道了，要这么长，要这么长。嘿，我的小可爱 ，oh no， 皇冠给你戴。我来不了那个声啊。不知道你爱不爱。嘿，嘿，我的小可爱。嘿，嘿，我的小可爱。好烦哦。我的小可爱 ，no， 皇冠给你戴。哦，你要摸摸踹啊，好像有人在。嘿嘿嘿，我的小可爱 ，no no， 皇冠给你戴。哦，你要摸摸踹啊，好像有人在。小花花送给你，快来端进我怀里，给你煮了小玉米，要乖乖吃饭长身体。no， 好花花送给你，快来端进我怀里。别送了，这是什么呀？他那种很骚的声音我发不出来，就是那种骚骚的声音。我你们俩怎么天天连？是不是没有他会死？可是我们俩现在还住在一起，哎，也不能那么讲，至少还合租在一起，而且我还要帮他工作，他付我钱。我觉得做人你不能过河拆桥，就是我觉得我不在的话，他的广告没有办法继续，就是有两条广告不是我给他拍的，其实。嗯，效果不是很好，然后他也就没有再持续接到广告，因为他以前的广告都是我给他拍，然后他的广告从来都没有断过，就是我拍的很好，那些品牌方都喜欢。我不想过河拆桥，我还会继续帮他赚钱。不叫合作，完全不叫合作，是我单方面的帮他。工资不高，三成，本来想要五成的，算了，三成就可以。有什么心事还无法释怀，我们总把人生想得太坏，想抱人过于去我们依赖，每一片与众不同的云彩都需要找到天空去存在，我们都习惯了原地徘徊，却无法尽管被依赖。
你给我这一辈子都不像失恋的爱，相信爱的程度就是静止的海，最好距离不会尴尬。刚刚的那首是指纹，你是我这一辈子都不像失恋的爱，大家不要再去骂他了，他人真的很好，他人真的很好，大家不要去骂他。就是他除了说话不好听以外，他人很好，就是因为我跟他是两个世界的人。你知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恋的，什么时候看我的房间？走吧，我现在带大家去看我的房间。看，我的房间很整洁。这个是我的被子，这个是我的枕头，这个是我的抱枕，我会把它抱着，但是睡觉前我可能会靠在这里，靠在这里玩一会儿手机。我现在都在，我现在慢慢的都不在沙发上睡了，就是逼着自己睡床。啊，会有一种很凄凉的感觉，就我们家电视就一直都开着。看一下他的，这是袜子，那是他的床，乱死了。我给大家再看一下这儿，他把衣服全扔在那个台子上，我不理解，埋汰死了。就他的性格也是那种，就是哎呦，土直男，脏脏的，就是很懒。对，我会帮他洗，顺手的事儿吗？我可能我洗十件，他可能才会洗一件吧，他很少洗衣服，我不会主动帮他洗，如果他有需要我会顺手帮他洗一下，就扔洗衣机嘛。但是从我回来到现在他没洗过衣服，袜子都没洗过，内裤也没洗过。问笛声多惆怅，云层也微凉，这样会吵得慌吗？不会吧。从沉重回忆都是如何去量，小小岁月到生凉，山高水远又闻清香，今生未绝我记着月如霜，相思悲欢几少年老，恩怨依旧何来张望，不如潇潇洒洒离别风和浪，天涯一曲共悠扬。观水过千山，路尽人茫茫，是与非都过往，醒来了就当他梦一场，红尘中何时相识如何去量，从小雪热到风凉，山高水远又闻清香，旧情未绝何时知我无常，就一曲相思悲欢几少年老，不如坦坦荡荡离别风和浪，天涯一曲共悠扬。
沉思悲欢几少年郎，明月依旧何来愁望，不如坦坦荡荡历遍风和浪，天涯一曲共悠扬，天涯一曲共悠扬。还好我挺自信的，清风明月小星辰，傲雪凌霜送子称，剑芳情摇金光散，则无洞箫兰一痕，君子如兰徒未满，旧时思追酒已温，红尘烟有傲气日，梦醒愿为无限人。哎呦，你别这么说，他说星星长大了，你这句话好催泪啊，没有人想长大，哎，真的没有人想长大。会不会我们的爱就像是星辰大海，不再回来。我跟他分开的时候，我就告诉他，我说我以后再不戴耳钉。他问我为什么，我说因为你送过我很多耳钉，我都留给他。然后他把我的那假耳钉都收起来了。我当时就跟他讲的，我说我不戴耳钉，我说我什么时候谈恋爱，我什么时候再戴上耳钉。明天直播嘛。其实我明天不想直播，我不是每天都直播，其实，因为我觉得每天都直播的话，然后大家每天都刷礼物，哪有那么多钱刷礼物呀？我就偶尔的播一下，然后大家想刷礼物的话刷一刷，而且再加上如果我每天直播的话，可能会形成一种功利心，我自己觉得是那样的，就是每天直播就你跟别人打 PK， 你不想输吧？但是你每天跟别人 PK 的话，你要是输了，我就觉得你不可能总赢，对吧？就会形成那种攀比的心理。嗯，其实那天跟他聊完，就是我刚回家的第一天，我是真的没有睡着。然后早上的时候，我们俩就聊了一下，我也算解开心结了吧。因为他跟我道歉，我也算解开了心结。然后我就不睡沙发了，我就开始到那个床上去睡觉了。嗯，虽然睡得还是很晚，但是在床上能睡着了。